你现在多重啊？不到九十。太轻了，多吃点儿。你做的好吃，我就多吃点哈。<laughs> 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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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油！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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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油！陆队，追上你不能减减速啊，加<油>人家又没限速。二十分钟完成负重五公里，是最基本的要求。我这个潜大队长不能丢人。 你们过去负重多少？二十公斤。你现在大概四十五公斤，所以难度难了一倍。二十分钟有点难，至少半个小时。啊！不说了、嗯，省点体力。人家姑娘刚到这儿来，你们就这么折腾人家，就不怕别人生气，把人折腾跑了、嗯。领导，您放心。 大家都商量好了，两手准备。陆队女朋友要是个严肃的、不爱开玩笑的，大家在食堂折腾一会儿就散了；要是个开明的，能和大家一起闹的，我们就折腾到底。臭小子，你们还看人小菜？这不是以后没机会闹洞房，提前补了吗？ 我不用，你猜。继续吧，陆远辰，你怎么老一副什么都能搞得定的态度啊？让我这个新队长很没面子。本来想放点水的，现在完全没想法。当时我是怎么训你的？都还回来了是吧？我可没那么小心眼啊。负重、嗯嗯、人体向上，我可以。 当然，她今天穿裙子，怎么做？哦，这点我都没主意。要不，不负重了？哎、我赞成，这嫂子太不容易了。这大冷天，棉衣都脱了。你们说啥呢？合着就你们体贴嫂子，我们就不心疼嫂子了。嫂子，我同意，不负重。<laughs> 别介意啊，大伙儿没有为难你的意思，就是想看看陆队怎么和自己的女朋友腻歪。 这不是没见过吗？大家伙闹着玩着的，负不负重不重要，是不是？哎，对对对,对，我们想折腾的是陆队，跟嫂子没关系。折腾陆队也不行，新婚燕尔，怎么能把体力浪费在这种事上？说啥说啥呢？ 姓嫂子，来，欢迎嫂子！来来来，欢迎谢谢谢谢！来，干了干了！哎，这都快两点了，你们住的地方啊，离这儿啊稍微还有点距离。高海，对，金天你安排一下，等会儿我带陆队跟嫂子回去住。明白。 啊、哦，我们大队外边、啊、有个公寓楼，原来的工厂宿舍，房主啊特别喜欢我们特警队的这帮单身小伙子们，就把整栋楼啊很便宜的租给了我们，大家上班一起去，下班一起回，陆队的房间正好还空着，你们今晚过去，大家一块住热闹，对吧？对，对热闹，热闹，热闹。都是新买的啊，早点休息。 从前一个人住在这里，都没发现。原来是一室一厅，我条件还不错。你不用侧面证明你没带女孩来过。我要上厕所。女厕所怎么走？这里只有男厕所。这里住的都是队里的男同事。 厕所也改成男用的了，那怎么办？我跟你说。 进去看看。别看陆彦辰平时挺厉害的，终究啊，是个未婚大龄男青年，脸皮薄得很。某人呐，在某方面失败，还敢嘲笑即将胜利的那位。